无双。然后夏流看到不知何时一个全身被黑衣包裹的少年站到了自己面前，他伸出两只如冰般的手指搭在了夏流手上，夏流冷得一颤。那个叫无双的少年已经收了手，对着皇帝摇了摇头。皇帝美瞳一闪，疑惑道，你不懂功夫？你们的人不是已经查看了吗？难道你连自己人也信不过？还真是个多疑的皇帝。既然不懂功夫，那么你是如何从天而降的？又是如何砸到秀容的？说着花之言话锋一转，冷声问道，是谁帮的你？听到这句话，夏流想吐血，他连想死的心都有了。没人帮我，我真的只是单纯的从天而降而已，再加上单纯的穿越而已。那是我的行李，你可以拿出来看看，那是几百年甚至几千年后的产物，那东西可以证明我是从另一个时空穿越而来的。只是你妹妹，也就是秀容，她太倒霉了才会被我砸到的。趁着皇帝去拿东西的时候，夏流狠狠喘了口气，该死的，身上的疼痛越来越过火了，自己几乎快要撑不住了，再这样下去不死也会去掉半条命的。怎么会这么倒霉碰上了这么个古板的暴君？这是什么？花之言拿着粉色的四方盒子左右看了看，笔记本。下楼低吼，该死的，真是个老古董。这又是什么？眼镜。等皇帝全部查看了一遍过后，下流几乎已经是进气少出气多了。怎么样，相信了没有？皇帝有些疑惑，虽然他的话怪怪的，但他却也真的是动摇了。他说的话也没有骗他，他没有武功这是事实，这些东西他也确实没有见过，很是新奇。尤其是这个四方的小盒子还能发出声音，怪怪的却也很好玩。想了想，他做出了选择。虽然你不是谁派来的，可是皇妹却因你而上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夏流翻了个白眼，然而听到这句话却还是很高兴，起码不用受罪了不是？尤其他皇妹并没有死，只是受伤了而已，这就好办了。那这样吧，你先放了我，你皇妹不是受伤了吗？我来照顾他，直到他伤好原谅了我为止，怎么样？这个惩罚虽然皇帝觉得有些轻，却也是接受了。如果让朕知道你有逃跑或者不该有的想法，朕会让你生不如死。第二日，夏流还带着满身的伤离开了地牢，皇帝还格外开恩，恩准夏流先养好伤再去照顾秀容公主。皇帝这个先打一巴掌再给一颗枣的方法，夏流虽然很鄙视，却也不得不装作很开心的接受。而最让夏流觉得郁闷的是，这狗皇帝居然把他的包包和本本一起拿走了。半个月后，夏流的伤已经养得差不多了。这日天气晴朗，阳光灿烂。死因推开杂役房的大门，对着正在哼着歌的夏流道，夏流姑娘，皇上说让奴婢今日就带你过去秀容公主那边。哦，好的。死因是宫里的一等宫女，夏流这半个月就和死因混得最熟。原因嘛，夏流觉得死因这个人不错，机灵又聪明，而且人脉也不错，宫里大大小小的奴才都和他很熟，所以夏流一对上司音就特别自来熟。夏流啊，秀容公主人很好的，对奴才也很好，虽然是你弄得她受伤，不过你不用太担心，只要照顾好公主就行了。走了大抵半炷香的时间，在路过一个转弯口的时候，夏流与司音远远就听到前面有调戏人的声音传来。夏流掏了掏耳朵仔细地听了听，美人你好香啊，让本王亲个吧。是一把性感的嗓音，能让人从头酥到脚的那种。王爷，
娇滴滴的女声欲拒还迎。美人儿，王爷。美人儿，夏流翻了翻白眼，怎么来来回回就这两句啊？这调戏的也忒没水准了吧？哎，王爷又在调戏宫人了。走在身边的司音骤然感叹了一句，夏流忙追问：“王爷，难道他经常调戏宫女？”“是啊，一个王爷，吃饱了没事儿调戏宫女。”在转弯的时候，仿佛受到了什么蛊惑，夏流回过头去看了看，在那转角处，一个红衣似火的妖孽男子，正伸着金雕般完美的手托起宫女的下巴，丝绸般的银发倾泻而下，那模样比女人还要美上三分。夏流看到妖孽的眼神醉眼迷离，勾魂夺魄，这不是那个调戏过自己的妖孽吗？思及此，夏流多看了两眼，那满室的春色都比不上妖孽的微微一笑，如此的倾城绝色，如此的漫不经心，仿佛感受到了他的视线。妖孽微微侧目瞥了一眼夏流，嘴角勾起，可那一眼夏流看到那个妖孽般的男子没有丝毫停顿，仿佛根本就不曾看到他般移开了视线。这妖孽忘记自己了，根本就不记得我了。想到此，夏流有些失望，这个破妖孽才半个月居然已经不记得自己是哪根葱了，亏自己还把他放在第一妖孽男主的位置，真不愧是无心王爷。夏流正愣神，只听司音叹了口气：“王爷还是记不得人。”“不记得人？难道妖孽有故事？”夏流忙追问。“不记得人？宫中那么多宫女，王爷肯定记不得我们这些人的。”“王爷不是记不得人，而是记不住任何女人。”“为什么会这样？妖孽居然记不住任何女人，难道是情伤？”听到夏流这么一问，司音才知道自己上当了，忙改口道：“这事儿奴婢们也不清楚，或许是传言也说不定呢。”夏流笑了笑，直到再问也问不出什么，于是也闭口不言。夏流发现司音的人品真的不是一般的好，或者说他混得真的很不错，这一路走来，大大小小的奴才都和他打招呼，他也笑着和他们交谈。还没走近，远远的就看到奉辰宫三个大字高挂在牌匾上。夏流站在大殿门外，司音进去通报，不一会儿就有丫鬟出来，看到夏流上上下下打量了他几眼，眼中全是仇恨。那宫女看到他等声道：“我叫贝柔，是公主的贴身丫鬟，我现在带你去见公主，你进来吧。”原来是秀容公主的丫鬟，难怪那表情恨不能吃了她似的。是，翻了个白眼，夏流跟着她走进了凤辰宫。说实在的，她对这倒霉公主很是愧疚，然而当见到还躺在床上不能动的公主时，那份愧疚稍微加剧了一点，毕竟这是自己害的。夏楼对贝柔恨不能吃了他的表情也很能理解，所以也没有做出什么反应。“公主还没好吗？”夏楼动了动嘴唇，说出了这么一句话，贝柔的脸当时就黑了下来。“公主如果好了，这么大热天还躺在床上干什么？”说着转过脸来瞪着夏楼。“都是你，如果不是你，公主也不会这样。”对贝柔的指责，夏楼沉默。这也不能怪他呀，实在是天意不可违啊。等了半天，夏流蹦出这么一句话：“你们这的神医也不怎么样嘛，都大半个月了，公主还躺在床上，真是侮辱了神这个字，看来该退休了。”“是啊，本神医是该退休了。”不知何时，清淡的男声将夏流的话接了过去。夏流顺着声音看过去，是个清雅绝伦的男子，却连个正眼都不给他，直接道：“他只不过断了三根肋骨，肺部被刺穿，内脏大出血，这么点小事我居然治了大半个月，看来真该退休，让夏流姑娘接受治疗。”“有这么严重吗？神医大人，我错了。”夏流嘿嘿地干笑了两声，赶紧道：“神医大人，
小女子胡言乱语，胡说八道，还请大人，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不要和小女子一般见识。什么叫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？这就是典型的例子。神医冷笑道：不知下流姑娘芳龄几岁？23。真老。神医讥笑：我才22呢。下流黑线了，嘴角微微抽搐了一下。感情这神医真的很牛很厉害，而且嘴巴还很毒。望着忙碌的神医，下流一时间很是无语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贝柔不拿正眼看他，神医不鸟他，下流觉得自己很悲催。贝柔。此时躺在床上的秀容公主悠悠转醒，绝美的脸庞毫无血色。贝柔见此红了眼眶。公主，您醒了。秀容公主微微点了点头，转头向下流问道：你就是下流姑娘吧？不知道该说什么，下流只能默默点头。真对不起。啊？公主为什么要给自己道歉呢？害她受伤的人是自己。下流错愕。是皇兄，他让你吃了很多苦吧？对不起。公主，该说对不起的是我。是我害你变成现在这样的，我才该说对不起。下流瞪大了双眼，如果公主凶巴巴的，自己还能理直气壮，现在她反而向自己道歉，这让她很是错愕。电视中包括自己笔下的公主都是凶神恶煞的，没想到自己遇到了一个单纯如白纸的公主。公主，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行了个标准的宫礼，下流恭敬地道歉。没关系。秀容笑了笑，转头对着贝柔，神情多了几分忐忑，声音很轻地问道：夏哥哥还没有来吗？